媒体焦点部分，我们来看各媒体今天关注的重点都有哪些？时间交给王周。好的。今天的新闻头条呢，我们关注的是美国总统奥巴马昨天晚上已经是抵达了中国上海，开始对中国为期4天的正式访问，由此也成为了首位在就职第1年内就访问中国的美国总统。这次奥巴马访华被媒体称作是中美外交的重头戏，因此呢备受关注。那么各方关注的焦点在哪里？中美关系会产生什么样的一个变化和影响？我们来看一下世界各大媒体的相关报道。新加坡的《海峡时报》呢就认为中美两国关系会因此得到强化。文章说，经济、环境、能源界的人士都十分关注奥巴马总统访华，希望中美能够达成相关的协议。而中国呢，作为目前美国最大的债主，在美国将来的内外方针制定方面，必将会起到至关重要的作用。自奥巴马总统1月份上任以来便与中国展开了一系列的合作，从应对环境变化到重塑全球金融秩序，旨在扩大两国合作关系。人民日报呢，则关注的是中美能源与环保方面的合作。文章说呢，奥巴马此次访华将为12月份的哥本哈根全球气候会议奠下一个基调。奥巴马访华期间，美方期待能够与中国就降低温室气体排放问题达成协议，而且呢，中美两国在环境保护合作的各项协议方面也已经进入了实质执行和实施阶段。早在布什执政时期中美两国就建立了良好的战略合作对话机制，而且呢，两国的经济合作、能源还有环境保护方面的合作都取得了比较长足的发展。那么，对于奥巴马总统的中国之行，美国本土的媒体又是如何来期待呢？我们来看一下美国波士顿环球报说这个对奥巴马而言，中国之行其实是意义重大的。中国之行是奥巴马将中美两国关系推向积极方向的一个绝佳的机会。美国希望中国在双边利益问题上与美国开展合作，而这些问题将会包括二氧化碳排放、阻止朝鲜和伊朗的核扩散计划、中美间的经济合作与平衡等等等等。美国《华盛顿邮报》呢，则关注的是中美关系当中一些久而未决的问题。文章说，美国总统奥巴马抵达中国的时候，将会面临一个非常棘手的问题，那就是美国应该如何来定义和中国的关系。这个问题从上个世纪的70年代尼克松访华以来就一直困扰着历届美国总统。几十年来，美国政府对中国关系的定义呢，好像是一个万花筒。如今，美国经济对中国市场是日益的依赖了，然而两国的分歧依然存在，需要认清这其中的不同之处。对于奥巴马访华，西方媒体又是什么样的一个感受呢？新华社用五味杂陈来形容。德国《明镜周刊》文章指出，中国把大量的外汇储备是投资到了美元，只要中国改变了外汇储备结构，那么就会威胁到美元的稳定。另外，中国经济刺激计划的成功也让奥巴马的经济学家团队是感到非常的钦佩。对于美国人来说，目前欧洲显然已经从副驾驶的座位上退到了后排座椅上。英国路透社呢这样报道说，奥巴马这样强调此次访华的意义，那就是无论是气候变化还是经济复苏，如果美中两国不进行合作的话，那么要在重要的问题上取得成果非常困难。好，了解了奥巴马访华的相关报道之后，再来看一下世界各大媒体的焦点还关注了哪些方面的信息。南非约翰内斯堡星期日时报的头版呢，则关注的是南非世界杯期间飞机价格的这个上涨。据推算在2010年世界杯期间，一个4口之家乘坐南非航空公司的经济舱，从约翰内斯堡飞往开普敦需要19112兰特，约合人民币17583元。而现在其实呢，只要花7700到12000元就可以了。这约合人民币呢是7000到11000元，可以说到了2010年世界杯，这个票价会涨1倍左右。最后来看一下印度斯坦时报的头版。按照安排这个斯里兰卡板球队近日呢将在印度进行3场球赛，但是呢他们却担心遭到恐怖袭击，因为呢今年的3月份斯里兰卡板球队呢在印度拉合尔参加比赛的时候就遭到了恐怖袭击，导致6名警察死亡，7名球员受伤。好，以上就是今天的媒体焦点，交给你端端。好的，马上回来我们来关注一组台湾方面的消息。